这个越南洗头，再拍几给大家看。听说这一间是他们当地很有名的明星开的，什么感觉？酸酸辣辣的。你把手机哦，你把哦。昨天糊涂了，发哥昨天糊涂了，在越南有办法花10几万台币，哎，小费2000，哎，台币这样发，哎，糊涂的。然后我睡2个小时而已，然后我们先按摩。这国字应该代表台湾人都有来哈，40万含小费，足部存的啊。林公家美山老头找我明天再拍摄一集专门的啊，明天再拍一集给大家看。然后你被困啊，就剩尸体了哈。哎，看尸体哦，我都困到讲的。我知道你两个。现在拍彩背哦，明天拍全程的给大家看啊。我觉得棒赛打人上面抓出来了。这个越南洗头，哦，明天我们会跟一家店家，然后完整呈现，直接拍全部的过程。啊，因为这一家老板还没有跟我们沟通好，是这样。这越南洗头，单纯的哦。我们要去吃晚餐了啊！这就是越南的交通了啊！反正就是全部都是赶时队的哦，有没有？左右都是赶时队的。到底谁影响我都看不清楚。这样子奇怪的摩托车都这样子。你这种没你牛的呢？我发现我发现他们没什么红绿灯的哦。哦，真的装饰用的。真是的。今天晚餐吃这一间，哦，听说这一间是他们当地很有名的明星开的，然后很好吃，就是家常菜。我们就记录起来，单纯就好了，单纯就好了。我都跟他们要求越单纯越好，越安静越好。我来讲这哇西无情，他们是说这里是越南的古董碗，是这样，唔西无清气啦，靠腰，真正来才开钱那好个啦，要死。你讲几啊10万、几百万的、几千万的物件，这应该是猪肉、烧肉。哦，这水要干嘛？哦，好，再来。然后反正他们这里就是要加一些有的没有的菜，他们当地的菜。然后小黄瓜，这个我懂。然后肉，选给我啊！这样就可以吃了。什么感觉？这个酱油，八哥给你酱油。酸酸辣辣的。这个酱油，帮你沾酱油，应该就不会酸酸辣辣的。这样好。这个比较对味。OK。这个是现在的820，你的是巴拉，对不对？好喝。我这是什么西凉最好？你喝这个很减肥，很好喝的，这个柔味。哦。那个是养生的啦。养生，你没有吃饭可以调这个吃饭。好喝，那太甜了，好喝，对，好喝。然后这个是鱿鱼，用炸的。对，这是我最爱的蛋。我来到越南都没吃到蛋，我一定要吃蛋。开始，肚子饿。这个是卤肉，
啊，这个是排骨，哎，这个配饭的赞呢。对对对。这个我一定要吃，我一定要吃。啊，这个又是什么？那个山药啊，那个用那个饭，然后就掉这个往里面，很好吃。哦，吊崩啦。对对对对，就是很咸啊，一点点就好。你蛮伤少，你蛮哦。那个我相信珍珍。山药，很好吃。来就是要吃看看嘛，对不对？什么都要吃。还不错，但是我还是觉得这个比较好吃。还是这个比较赞。这个还不错，但是都要试试看。我们要带一杯芭乐汁，它只有半杯，其他都是冰块，他都回家自己加下去，这就是外带的芭乐汁，就自己回去加。然后他们来结账了，然后我们给他们当地人结账，不然我们都被熬。连湿纸巾都要钱，记得哦。哦，我就把它塞回去了，可不可以退钱？吃饱了，他们在买饮料。他们说带我们去一个风景很漂亮的地方走一走，然后今天行程就结束了。黑龙江呢，全部都人呢。我还是习惯安静的地方，找个安静的地方吧。昨天有去酒店糊涂了，今天就不糊涂了哈。他们就有这种船，可以喝酒、唱歌。他吉特蒙古军2次，是越南民族的英雄，叫做陈新道。本来说要回家，他们说至少来这里搭个船啊，绕一下他们这里的河吧。慢慢开，然后吹个风，然后上船是不能抽烟的哦，记得哦。哇，这是什么地方？很漂亮的。这是船啊！哦，这是船啊！然后听说有歌星要唱歌，他唱什么，其实我们应该听不懂吧。没错，听不懂。靠岸了哦，这水这鱼啊嘛应该袂钓就袂食哩哦。你讲要来钓鱼啊？卖想啦，水不行啦，水它不行啦。我到啦，来国我冇在钓鱼啊嘛。
这水我多啦。回家睡觉，回家睡觉，卖个好头啊哈。安排一个辣妹，要帮哪一个色龟服务，你一定爱看的。身材不错，发哥每天来越南都要洗头。有稍微膨胀哦。